房屋建于云海，村民空中群居。在云南的大深处，海拔1700米的山顶上，竟建有一座县城，两侧都是悬崖，四周云雾缭绕，仿佛一座天空之城。它就是云南省红河州的绿春县，被誉为中国山顶第一县。整个县城的建筑犹如一条巨龙蜿蜒盘踞在山脊之上，街道长不过5公里，最窄的地方仅有几十米，最宽的地方也不过200-300米。而且整个县城没有红绿灯，仅有的一条主干大姓街贯穿了全城。远远望去，县城四周被森林覆盖，两侧都是陡峭凶险的山崖，光是看一眼都感觉头皮发麻。这里没有工厂，没有污染，没有高楼大厦，没有车水马龙，仿佛还停留在上世纪的简单生活，十分惬意。当山上起雾的时候，整个县城置身于云雾之中，好似人间仙境。如果在城市的生活里疲惫不堪，你愿意放弃一切来这里生活吗？